在这个充满变数的世界，每一条新闻都像是在敲响世界终结的丧钟。战争爆发，气候异变，金融动荡，病毒肆虐。于是，末日的传说开始在人群中疯传。有人恐惧，有人囤粮，有人远走他乡。但你知道吗？在这些看似可怕的预言背后，藏着一场静悄悄的商业革命。是灾难还是机会？是末日还是转机？今天我们将一起揭开，是谁在制造焦虑，谁在接末日崛起，又有哪些你未曾想象的财富密码正在黑暗中悄然生长？欢迎来到本期内容：末日预言隐藏的商机。这几年，由于世界局势变幻莫测，世界各国政治风起云涌，似乎在标记着自第二次世界大战后和平稳定的全球政治与经济局势发展已经走到了尽头。除了突然涌现的疫情，不止夺走了许多生命，也大力阻挡了全球经济发展的步伐。加上俄乌的战争，加沙的以色列与巴勒斯坦的纷争，与解除不了的战局，使得生活在这个时段空间的我们对未来开始拥有了焦虑与不安。当然，再加上火上添油的世纪关税战，不止让那些当初还在隔岸观火，以为远在天边的战火着不到边的人，开始感觉到火的慢慢靠近。看看我们周边的生活消费品，由1厘米的价格到面包和鸡蛋，日常饮用的牛奶到简单的早餐麦片，哪一类的价格不是变样了？因此，焦虑与不安的心绪又扩大至更广更深入的人群里。在如此的压力下，人类在彷徨无助中欲寻求心灵的护持和解脱，造成及催生另一个行业的崛起，那就是以世界末日为主题的各种预言视频、故事与书本及物品，以及与之相关的各类潜在行业。世界局势的动荡不安引起许多添乱的预言，例如在最近，日本冲绳所谓的超强通灵者金城堡就预言4月26日日本会发生8.3级的地震，并且这个预言在网上迅速扩散，这导致一些外国旅客纷纷取消旅游计划，但是最终并没有任何事件发生。但这种传言会使到许多消费者囤积粮食物资，最后反而商家得利，平民受苦。因为此类预言可以刺激消费情绪，也可以激发诸如囤积食用货品的行为。末日预言出现不止如此，还有其他许多不同形式的预言状况涌出，如此既扰乱人情绪，还会让人的心里产生极度的不安全感。为此，负面的个人情绪群集起来，就会创造出另一类的潜在商机。今天我就为大家分析这些商机崛起的可能性。由于预言中所提到的都是一些大灾大难的人类惨剧，因此许多人都会悄悄地做好一些准备。消费产品有如下形式的：灾难发生时需要的生存包，亦或求生装备用品，包括净水器、应急食品、简易庇护所、战术刀具等等；长期且耐放的可储藏食品，例如罐头、冷冻干燥食品及高热量压缩食品等等。在美国的好事多就推出市价79.99美元，号称可耐25年的紧急救难食品包末日救生桶，竟然得到热销。出名饼干商品奥利奥也为消费者想好了，在挪威 Svalbard 的末日种子库附近建设一座国际 Oreo 保险库，以备日后在灾难发生时，还可以让人类继续享受到它的美味。保护身体的防毒面具、防护服，以及不可缺失的药品等等。除了产品，也可能会带动服务商机，例如为了适应野外求生以及获取应对灾变技能的生存训练课程。在美国已经悄悄地兴起的地下豪华避难所 Doomsday Bunkers 这类提供末日避难所的行业，已悄然展开它的前进步伐。这种地下碉堡不只由坚固的材料建筑而成，里边的设计简直就是富人的豪华地下别墅。这里除了住家空间，还有游泳池、娱乐室、剧院以及手术室等各种功能的房间，让买主在避难时也可以拥有舒适与健康的生活空间。爱惜自己和家人生命的富有一族也会雇佣私人保安、战术顾问等等，因此私人保安服务行业也可期待。由于末日预言多属于现实世界终结的情节，因此在心理恐慌与担忧、疑惑的情况下，人们会在潜意识之中寻找精神寄托，亦或虚拟替代品，例如虚拟经济。在担心物理世界会被摧毁的心态下，世界商业经济模式会发生巨大的改变，并且催生及加强这些行业的发展。例如，在电脑科技创造的元宇宙世界当中，购置资产亦或数字土地，还有发展太空再送科技行业，尤其能把人类从地球转移至宇宙间其他的星球。因此，太空科技与外星球居住与购置地产也是会逐渐发展起来。有些人又或许担心政府顷刻间崩溃，或者金融系统失控，于是尝试创造数字货币的努力，尤其是去中心化的加密货币，以应对最糟糕的物理经济被破坏的局面，皆将会取得有利的发展。
再来还有精神与心理保护服务，过度的担忧和压力也会让人们精神疲惫不堪。为此，也将创造出精神与心理支持与保护的服务行业，例如心理咨询、心理建设以及焦虑管理课程，能帮助平定身心的禅修、冥想与灵修课程。与旅游也会得到实际的推动，并且由于对未来的不确定性，加强了人们对命运的焦躁与迷茫，因此亦将带动如一些新派的信仰、风水咨询、命理推算，如占星卜、塔罗牌以及通灵讲座等等。由于末日预言常与宗教挂钩，这也将刺激人们转向对灵性提升的渴望，以便日后生命能得到救赎。为此，以下的行业也将得到拓展的机会。宗教书籍将会畅销。由于人类个人的力量非常渺小，思考能力也有一定的局限，当这些超越人类的理解与想象的言论出现，并且来势汹汹，许多人会感觉迷惑与困扰。因此，寻求心灵庇护与慰藉的信念将会极之强烈。为此，各类宗教的书籍将会成为人类心灵与思想的重要导引，例如《启示录》、诺查丹马斯玛雅预言、佛经、圣经解释等等。各类宗教有关的募捐与布施活动，由于人类心灵感觉彷徨脆弱，于是需要通过某种方式来得到抚慰与救助。因此，金钱募捐是其中一个最方便与最快捷的方法。通过捐赠与布施，能让人类的心灵得到直接的喜悦与宽恕，亦能加强内在的正能量，来抗衡现实环境中各种负面讯息的干扰。为此，各类宗教组织在筹款活动方面将非常活跃，并且在线布道的次数也会非常频繁。对身心灵有辅助的艺术产品，对于没有宗教信仰的人来说，寻求一类对身心灵有辅助的艺术品，来得到心理的安抚，也有可能的。例如，拥有自然天成的护身能量的天然水晶、圣水、能量石、风水法器、吉祥艺术画作、佛教密宗唐卡、天然水晶串珠、各类与宗教神灵有关的雕像等等，都可能会有潜在不错的发展。由于末日预言的题材成为现今的社会议论与关注的焦点，间接间成为一股热潮，并且会直接引爆这类的内容创作潮流。影视作品诸如《末日倒数》、2012、世界大战西等此类的影视作品将成为引发热度的卖点。游戏开发，以末日题材来开发的手机游戏、模拟生存类游戏、提升智力游戏等将有巨大的发展空间。网络自媒体引起末日预言和猜测的话题将会堵塞互联网频道，例如 YouTube 频道、Podcast 专讲末日解读、预言分析、求生技能、阴谋论等等，将可以引来大群的好奇网友来进观。也有人会为了对冲世界风险，应对瞬息万变的危机，尝试改变资产结构，从过去的传统与保守的护财与理财方式转换为另一类的置产方式。黄金与白银拥有千古不变的市场需求，并且价格平稳。尤其是黄金，虽然在世界中行尝试减轻它的重要性，把它从金本值的系统给刷下来，让它回归平凡的重金属地位开始，它与白银也因此经历一段被人类唾弃的日子。但随着各类工业科技发展快速，它们的商业制造功用使到价格因需求的提升而高涨。如今，由于美国政府的软美元政策，使得各国政府也开始囤积黄金，来取代价格日渐微衰的美元。于是，黄金价格也得到扶持，白银亦是如此。这样无形中反映了黄金与白银都拥有不可漠视的保值与无可替代的投资角色。在世界动乱时刻，它们因此都是另类首选的投资置产项目。此外，有些人会认为任何灾难的发生都可能会引发粮食短缺问题，因此有些超富有的美国人，如比尔盖茨、贝佐斯，都分别在偏远的乡下购置大量的农业地。农业地价格向来低迷，需要保养的成本也不高，因此投资它可能会比黄金和白银更实惠，因此也使到这类资产拥有上升的潜能。由于人们相信灾难发生时，现有的发电功能设备将会被摧毁，届时最靠谱的就是通过太阳能发电的功能设备，因此此类项目将可能得到很好的发展。此外，开拓属于自己的农场，为自家人提供有保障的鲜类食品供应，也是属于富有潜能的商机。例如，在美国，一种名为末日庄园的名目出现，就是属于这类型的商业模式。根据外媒报道，脸书创办人 Meta 首席执行员扎克伯克在2014年于美国夏威夷考爱岛靠海买了一块土地，后来被曝光不只拥有560万平方米的庄园，还拥有将近5000平方尺的地下空间，名为库劳庄园。里边不只拥有农场以提供结变鲜类食品，还设有各类办公大楼，是另一类的世外桃源。当然，依靠大自然能量来发挥作用的，除了太阳能，还有风能、水能、生物质能、地热能及海潮能，也或许拥有较为正面的提升与发展。分散资产至多个国家，第二公民计划。
人们最常说到的，不要把所有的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以保全资产的全面性与发展性。而在尝试避免被末日灾难波及，人们也将应用这个投资法则，把资产分散设置在不同的几个国家之中，也将带动一些国家的第二公民计划，成为流通性强的国家项目。最后，担忧地球毁灭又拥有高超经济能力的人们，将会继续积极投入支持以下项目：太空殖民、火星移民计划，如 SpaceX。地球如将面对毁灭，超级富豪们将争先恐后地往太空移民。于是，有关太空殖民或火星移民计划，无论有多天方夜谭，皆可得到他们大力的扶持与投资。例如，由马斯克主导的 SpaceX 都得到不错的投资与成果。虽然看似荒诞的构想，但在人类因为危机而产生的动力下，通过不懈的努力，加上日益强大的科技发展，或许能有真正成功的一天。生物储存、冷冻保存人体生育能力等。由于人的寿命有限，身体机能也跟着新陈代谢的衰弱而逐渐休停。人们因此考虑如何把自己的寿命通过生物储存方式保存下来，如此期待在这段人类灾难发生过后，地球恢复该有的和平与健康，自己才再次苏醒，继续延续在地球的生活与寿命。不止如此，有医学科技能把人类怀化的精卵通过冷冻方式保存，以待他日能让人们传续后代与血脉，得到一种命脉永续的成就。AI 与意识上传，追求人类意识永生的科技幻想。对人类而言，有形的物理身体是寿命长短的表征，但是身体是脆弱的，易被损害的，而人类的意识却是无形的存在。既然无形，也代表不容易被伤害、被毁坏。于是出现另一种科技幻想：假如把人的意识储存在 AI 科技的虚拟世界，是否代表人类的生命通过无形物体的方式继续活在这个地球的空间里？所以这方面的探讨也将意味着拥有潜伏的巨大商机。末日预言虽然对人们的心理造成许多的负面影响，但却同时出现正面的商业启示。与其悲观地对待预言的发生，不如积极地活在当下，乐观地寻找真正的生活意义，寻求经济上的成长，探讨商机。未来不可知，积极是正道，愿共勉之。